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手上拿了一块内存条。今天呢，我们来把我笔记本电脑的内存更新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机器的这个机器的 model Acer Nitro 5 AN515-53 Series， model 编号呢是-55G9， 这个是 SSD 更换硬盘，然后这个是内存条，我们需要用一个工具帮它打开，然后我用的工具呢是这个我们把这个螺丝先放在旁边，我们需要把这个壳掰开，呢，用一个这个手机 SIM 卡的取出来的东西。好，这边就开了，好，这边我们也用一点力，这样很简单就打开了。这个地方有一个壳，如果我们把它往左掰，然后右边的这个壳往右掰，它就会弹起来。两边同时往外掰的话，它就自动弹起来。弹起来呢，我们把这个拿起来可以看一下，这是内存条取出来之后的，这个内存两条卡口的地方，然后这个是我电脑本身的。买的时候它来的，它编号是1822，但是我今天买的这一款，但是我这个呢是1732，原本的我的是1822，它稍微有一点不同，但是我觉得是可以 work 的。那把它放回去，这个1822的呢是我电脑本身原带的，那么我就放回到这个地方。放进去的办法非常简单，我先把这个壳插进去，然后我按下去，然后听见咔嚓一声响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了。那么我把原本的放回去了，我现在呢需要把新买的这块也放进去，就是两个同时向外掰一下就可以了。那么我再操作一遍，就是我把两边的这个往左，这个往右，两边的同时往右掰下来。那么它可以拿起来，然后我同时往右掰一下呢，我可以把它按下去。那么我暂时不封口，我就打开电脑看一下它内存有没有变。